于胖，五一节重庆拍片哪里好看？洪崖洞吗？就知道洪崖洞，8块钱的人民大礼堂，有历史有底蕴，拍出时尚大片不香吗？提到重庆，大家的印象山城、雾都、网红城市，在浮躁标签的背后，重庆却有一处当下有些许冷清，但颜值立天的重庆市人民大礼堂。分享个小知识，重庆人民大礼堂是由刘伯承、邓小平、贺龙三位老领导人拍板决定修建的。可见大礼堂的身世不一般，整座建筑采用了中国传统民族形式，主体部分重檐圆展间和重檐歇山顶的造型，融合了北京天坛和天安门两个建筑的风格。就那个创意借鉴，我只想给设计师张家德先生加个鸡腿。设计宏伟有创意，施工速度也惊人，3年光景就建成，在新中国的 buff 加持下，可见当时人们的创造力。竣工后，大礼堂随即肩负起了当时中国西南地区政治、经济、文化集会场所的重任。大礼堂伟岸的颜值很快成了重庆十大文化符号之一。1987年，更被英国皇家建筑学会收录进比较建筑史中，新中国当代建筑载入世界建筑史册，共有42项。重庆市人民大礼堂位列第二，可见重庆人民大礼堂的江湖地位。还不来朝圣，别只知道跑什么洪崖洞和瓷器口。大礼堂正对中轴线，是圆形的主体建筑，中心礼堂3层圆顶由大红廊柱支撑，中心礼堂正中的金色顶子据说是纯金打造。大礼堂也是重庆文化重要的交流场地，什么马克西姆啊、岳云鹏啊都在这里演出过。前往大礼堂可乘坐轨道交通2号线曾家岩站直达。如果带着小朋友逛完大礼堂，还可以到对面三峡博物馆感受一番重庆3000年巴山雨水的渊源，玩一天肯定一家老小长知识。关注鱼跑，让你对世界更有想象。